我是老挝陆哥。然后呢，他们想用那个老挝话、泰国话给大家打招呼，我用中国话。大家好，我是老挝陆哥。สบายดีค่อยซื้อเหล่าซี老西 ส 的。 วัสดีค่ะฉันซื้อจัน 伙伴们能听懂了没有？然后我们废话不多说，然后呢，再进行新的一期啊，我还是说中国话，是吧？希望能给大家带来一些知识有用的东西。这个是勤快，我经常会说他们勤快，勤快。好，这样老挝话到你的了。 เราโอวาโซขยันขยันขยัน 泰国人呢？ ไทยโกฟ้าขยันขยันขยัน ขยัน ขยัน 泰国话， ขยัน 对，说中国话、泰国话， ไทยโกฟ้าข 不是 ยั 发 น 不是发，话是 ให้โกหัว 泰国话 ไทยโกฟ้า 话。 ฟ้า 你说中国话， จงโกหัว 对，你说中国话， จงโกฟ้า หัวหัว ฟ้า 话。 ฟ้า 哎呀，我靠！ จงโกฟ้า 中国话， จงโกฟ้า 你看看这发音，我们 จ 是 งโกฟ้า 就是我发他们的音也很难，他们发我们的音也很难，我们来让他说这个中国话， ฟ้า 这个勤快，勤快，你们说一下， ชิ้นควาย 小助理 จริงจังแล้วแหละ 啊，勤快，勤快你会说吗？ ขยัน แล้วภาษาจีน 帕特金你会说吗？ ชิงควาย 勤快你都会是吧？ ชิงควา ชิ้ ย นควาย 老挝话你再说一遍， ขยัน 开颜， ขยัน ขยันบ่เลย 开颜，开颜，对不对？ ภาษาไทยเราเนี่ย 是 ข 开 ยั 颜， น 开颜吗？ ขยัน 开颜不是很难的意思吗？ ขยัน 颜压。 ขยันสื่อเหล่าโกฟ้าขยันสื่อไทยโกฟ้า 我说那个叫严是不是难的意思啊？ เย็น 难困难很难，怎么说哈？难我不知道 โด 说 นนานนาน 难是怎么说呢？ เหิน 压 เป็นตัว ย่าง 啊 นาน ข 啊 ยัน เราโอวาโซย่าง 压，那不是叫咔压吗？这个吗？ ขยัน这个就是把那个就是杀掉，咔压就杀了， ค่าทิม 咔就杀了是吧？是哦，咔牙就杀了困难是吗？不是ขยัน那个我们做什么的很快我知道你做什么很快，这个话的意思就是咔牙就是把牙给杀了，是不 ค่า 是？ ค่าซาเตอร์คาไม่ได้ต้อง不 ผู้ 一 อี 样 ย่าง ค่าเตอร์เจียงแล้วก็ค่า 咔ข 咔 ยัน 这个ขยันขยัน 不是ซา这个ขยัน ซา这个ค่า เรา ซาซา掉那个哎呦我靠！卡这个ขยัน 那你慢慢来说，咔不是杀吗？不是杀怎么说？ ขาพิมพ์ 咔这不一样吗？不一样不一样 เข้าเข้ามาทำไม那个 ข เข้า ยัน ขยัน ซา那个卡ขยัน 它前面不是也有个咔吗？ ขยัน เข้าเข้าเข้า 不一样เข้า这个是เข้า那个เข้าเข้า ค่า เข้า 卡这个是卡ค่า的这个沙那个你们两个说的不对，是这样的中国话。啊，卡这个ขยัน 杀是怎么说？再说一遍。卡咔对对卡卡 ทีม 咔 team 杀了丢了啊，这个ขยั 轻 น 快那个看眼ขยัน 看眼。看眼兄弟们，我是发不标准的，我本身是以为理解这个意思，按照我的理解，我很多的发音也是不标准，是这样的。看看老挝人和怎么说，还泰国的发音是怎么样的，就是在旁边我们辩论和争论的过程中，希望诸位能加深一下印象，是这样啊。多话题这个我一直就是说，这个我都懂东西懂，认真，认真，认真，老挝话它叫当宅。 จริงใจ เรา จริงจัง ว่าโซจริงใจจริงจัง那个โซ当ใจ都可以一样一样，它这上面说的是什么？ จริงจัง 紧张， จริงจัง 紧张， จริงจัง 紧张当宅一样是吧？一样
哦，一样的是老挝话叫柯感嘛， คือการ 柯感就是一样的意思。 ตั้งใจจริงจังจริงใจ都一样 金宅， จริงใจ 金宅也是一样的吗？ 一样 金宅、金长、当 ตั้งใจ 宅，都是一样，都是认真。 是对泰国话怎么说？ อย่างจริงจังอย่างจริงจัง 再说，还有一 金 遍。 章， อย่างจริงจัง 是，你们要认真一点，是这样的，认真一点。 จัง 对， เที่ยวมาเจอ 然后我们再来一个， เข้มแข็ง 来，我问一下的， 이거로 저거- 좀 지랄. 这个中国话是坚强，坚强，坚强。 เข้มแข็ง 老挝话我不会说啊，老七， แล้วโอ้หัวโซเข้มแข็งเข้มแข็งเข้มแข็ง ไทยโกฟ้าเข้มแกร่ง แข็งเกรง เข้มแกร่ง 캥კლ랭. แข็งแกร่ง 大点声。 เข่งกว่าอันนี้นะคะ แข็งแรงแข็งแรง แข็งแกร่ง 你 แข็ 们 งแรงขอบคุณแข็ง แร แรง ง แข็งแรง แข็งแรง 听明啊， แข็งแรงแข็งแรง 对吗？ แข็งแร แก ง ร่งมากเสร็จแล้วตัวโกงมาก แข็งแกรง 你们说的是不是这个？ แข็งแกร่ง 哦，king 格林， king 格林，你说 king 格林老挝话，老挝人能听得懂是吧？ แล้วโอ้หัว 你要说 king 格林，老挝人能懂吗 แข็？งแรงขอบคุณหนู 캥랭 고마 빼 캥랭. 不是，你要见到老挝人，我跟他说 king 格林，他懂吗？ แข็งแรงขอบ แข็งเร่งหนึ่งแข็งแหงหน่อย เข้มแข็งแข็งเห็นนะทุเราถ้ากูโซแล้วเขามาแข็งแรงเป็นอะไรมาแข็งแกรงมาสอนจอด 아 캥클랭 해. 켈롬 뭐 빼. 这叫什么老挝话怎么说的 เข้มแข็ง ？cam king เข้มแข็ง cam king， เข้มแข็งแข็งแกรงนะ 叫 cam king 不？ แม่ แข็ง แม่ แรงแข็ง แข็ง แรง แข็ง 叫 cam king 不？ โวเข้มแข็ง 我问他是坚强吗？你拿不拿来 cam king 个屁是这样的啊？ แข็ง 小树林 cam king 不？ ด้วย 你也是个骗子，你是个骗子， ให้กูฟังมา 你 cam king 吗？哈，叫 cam king 吗？ เข้มแกร่งเข้ม แค่ แก นั้น ร่ง อ่ะเสียเข้มแข็ง 我问你了，叫 cam king 吗？ เข้มแข็ง 啊，叫 cam king 吗？又在 cam king，在 cam king 吗？ ด้วย 哎呦我靠，偷偷摸摸那么大 cam king 是这样的。 ไม่อยู่แล้วเสียใจ 咪那么大就是有眼泪。我问他们，他们坚强吗？他们两个人都说他们坚强，是这样的啊。 แข็งแกร่งจริงๆมันถูกมันลืม 来，然后我们再进行下一个，最后一个， แข็งแกร่ง 对不对？King 格林哈 ด้วยล่ะ ，Cam King 坚强， เข้มแข็ง 一会儿就被他们烦死 มั 了， น 是 น่า 这 หวั 样 ง 的。 หัว 我 คือ 靠， ดูเล็ก 응. 서볼로 잼. 这个他们两个可能不懂，这个他们中国话他们不懂。Kim King 中国话怎么说？Kim King 不知道 용간怎么说 빵빵 เข้ม 빠빵. 啊，中国话怎么说我刚才说你们忘记了吧？中 เจี 国 ยงชัง 啊 짱짱. 不知道两千叫什么？不会说你呢不知？Kim 道 King，你们俩不会说哈？那你们在旁边为什么不学哈？我们现在要学习的，Cam King，帕塔金，帕塔金是中国话，Cam King 帕塔金说什么？帕塔金挖羊，帕塔金怎么说？叫帕塔金挖羊，Cam King 帕塔金挖羊，帕塔金挖羊就是 Cam King 这个老挝话，这个老挝用中国话怎么说？Cam King 叫坚强， เจียงชัง 쨍창. 坚强坚强说一遍，坚强不叫经常，哪坚个强坚还有经常这样的，经常就是不是金 쨍. 坚强你说的中国人听会听成什么？小助理，中国人听成叫经常，经常就是我不说金我知道，叫是，太叫是什么能特双特莱特叫经常，懂不懂？莱特叫经常，这个叫坚强，不叫经常，坚强。坚强对，再说一遍，坚强再说一遍。坚强好，我们学会你会说吗？经常。经常哎呦， 쨍창. 他这个坚强和经常他们说不清楚。坚强坚强坚强เจียงชัง
坚强，坚强，坚强，坚强强，不是长，坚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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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坚强坚强，是这个教你们说中国话也有时候也难说是吧？坚强，中国话也难说对不对？就是我们舌头可能是不一样，坚强，经常，坚。坚强，经常，坚坚强，强，我来这就打龙嘛，这么讲，经常这么比较龙。那说坚强，经常，坚强，啊，对对对对，坚强，快点儿，亮娜，拖俺龙，快，坚强，坚强，什么？坚强，再说一遍，坚强，坚强，对，来，经常，坚强，我再说一遍，你跟我学，经常，坚强，我不说坚强，经常，经常，经常你懂什么意思吗？老婆话，不知道，经常说，经常能特松特来特，经常，经常，经常是来特，经常，经常现在懂了吗？经常，你说经常，有没有觉得他们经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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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们两个是说两个会说吗？来，你说一遍，我教你们两个了。第一个是怎么说？坚强，第二个，经常，很好，你来一遍。经常，坚强，他说的不对了，这样，说的不对了，让他再来一遍。来，经常，经坚强，坚强。我们过了，不浪费时间了。坚强，这坚个这强，个都白吗？你叫何样白？来，让我们再来一个。这个白了没？高喊，干哈？来，这个中国话说，帕萨金瓦多尼，中国话说大胆、勇敢、勇敢、大胆、勇敢、大胆一样。老挝话，老七。老话加喊，加喊，加喊，嘎喊，嘎喊，嘎喊。那个都讲加起来了。喊，嘎是嘎喊，嘎是赶，嘎是赶的意思，中国是赶。不是赶，赶吗？我赶，嘎吗？加喊，嘎不嘎？嘎不嘎？就是赶不赶，对不对？赶不赶？嘎不嘎？赶，赶就是嘎，叫嘎喊。喊是什么？中国话，什么叫喊？加喊，喊是什么意思？中国的泡仔金。赶，喊也是赶的意思吗？是赶，嘎不是赶啊，吗可？就爱个真的。一样吗？一样，赶，高喊一样。嘎和喊一样的是吗？高喊。哦，嘎不嘎？喊不喊？加喊不？哦。赶不赶？哦，嘎喊不？加喊不？敢不敢？哦，我知道了。小助理说一下泰国话。泰国话段拿，段拿，段拿，没得个。你个白了就那个完了。来说，你说的对的，他看就行了嘛。段拿，小助理在旁边说了。段拿。粉丝朋友们，陆哥非常担心啊，就说这期学完这个，你们学完这东西，我怕你们学坏了，不知道学的对不对是这样的。但是老挝话肯定没有问题，泰国话应该没有什么问题。我们如果说的不对的话，然后大家在旁边给我们批评指正，我们去改，是不是？我们希望能把这个东西给它做好一点，做一些正能量的一些东西。嘎喊，叫嘎喊不？嘎喊。嘎喊，你勇敢。段拿。你嘎喊不？加喊，你嘎喊啊？没有这么点。他们两个都勇敢，勇敢是嘎喊的意思。我就。来，到那儿拜拜了，这期完了。拜。